统整世界，另立天下。先不说嘛，上天大开普渡啊，就是选贤，善恶要分班，不好的要淘汰，好的要保存，儒外还要新选。老母制定这一判嘛，弥勒古佛这一判，选着3600圣48000贤，早有定数，这已经定数了。这3600圣由哪儿选？全世界。现在好比先佛批评说嘛，你是行大功的，当了典政师的，坛主了，讲师了，办事人员了，由上而下，这全都在数。就如同我们现在考大学一样，报名的全在数的，够资格的有10万，考取有3万。老天的事情跟人这个事情也是一样啊，所以将来龙华大会的时候难攻定夺。什么时候这猿人全找齐了，啊！开龙华大会什么地方？在人间，不是在。现在你看看全发现了，说一点超生脱轮回苦海，幕后这一招。人不相信啊！我参禅打坐讲经行我几十年了，我还没明心见性呢。你说是一点超生脱轮回苦海，他不相信啊。先佛说过，早已你听说一天都到美国了，你听说过吗？你说他不一定不相信，现在他都有这个事情。再说我人生登陆月球去了，人相信吗？现在他都有吗？所以先佛有那个训，渐渐亘古稀奇。亘古以来没发现的，现在全叫你发现出来。所以老天降道，先佛批的训语，过去以往的你全知道了，未来的也全告诉你，那你信不信在你自己了啊！当初孔老夫子舍家铁业，周游列国14年，度化3000徒弟子。100年之后，后来人给孔老夫子弟子，挑选72位贤人配享圣教，所以天地之间为道独尊。你发大财做大官呐，几年过去了，这个虚荣好看，所以人觉哪有天觉贵，功名焉有道名高，所以会享圣庙的这个人全都是立德立言立功。幕后一招，一点超生脱轮回苦海，是有天命有命师，全都有证据。道真只在什么地方？先说后应。如果说了不应验，谁还信呢？现在已经普遍世界各国了，所以我们赶上这个好机会，你不能再错过。现在老天降道，第一，这挽化人心，第二，脱劫避难，救你筛体，根本是救你灵性脱轮回苦海哦。世上这全是假的，天地将来也会有粉碎了，哪有你啊？你的肉体不等哪天扔掉，房子将来也送人啊！这说儿子也许死，我的爸爸好，爸爸早晚也死，你自己早晚肉体也得扔掉，哪有你的？可倒是，你想想看，哪有你的？我明白这个理论，你贪心没有了，佛家最讲的贪嗔痴为第一3条根，你贪心没有，妄想心也没有了啊！我一心清净，天天是快乐的，天堂地狱全在人间。那人修道跟谁修？立功是你的啊，你人格高尚，你留名后世啊，与老师毫无关系啊，这个得要明白啊，听懂吗？老婆说过吗？有开天只收天，就这一次。为什么现在大开普渡？人技术所感，科学进步，发明原子弹、火箭、机关枪，干什么？要杀人，要毁灭人类。
所以老天慈悲，善恶分班，好人不能全糟践，是诸天仙佛全降世。你看见了吗？没有，没有啊！人人全是佛性，他得到了这心，就知道度化众生。度化众生不是活菩萨吗？那菩萨佛祖全是活的，哪有死的？圣人他在世都成圣人了，在世没有人承认他好，说死后所以他是成圣人了，哪有这个道理啊？我们在这肉体也是跟圣人仙佛一个样，也是父母生的人呢，这是我们本性迷住了，天天为嘴吃饭，为肉体打算盘，结了婚了，挎着太太呀孝顺儿女去了，你看看全搞这么一套。这是人情啊，应该这样子，人该这样子，你得有道理啊。你看那个小鸟，喂它长大了，飞了都走了。我们长大了也要飞了，你得创事业呀，为国家为社会。你看乌鸦反哺，羊羔跪乳呢。我们北方的乌鸦多，那乌鸦是小乌鸦，乌鸦会飞了，老乌鸦脱毛，它不会飞了。小乌鸦打屎回来喂这个老乌鸦，这是乌鸦反哺。我们父母老了，我给父母扔旁边去了。你看天天帮人净蹬的，儿子长大了，大学毕业了，上外国了，或者在台北做事了，他妈妈家受苦，他也不管了，还不管饭吃了。你看看，是真是禽兽不如啊！我们是个人，得要知道做人的道理，人道做不好。你烧香啊，念经啊，你念的全是假的，那个香也是假的，你拜佛也是假的。三教的经典翻开你看，没有拜佛这两字啊，你不信看着啊。我们仙佛毗卢训也没有，你不信你看，仙佛毗卢训叫你效法仙佛，叫你跟仙佛学呀。白水老人的宏愿，但愿济我智，何须求我身，是非常洒脱的道范。如同活佛老师的化身，但愿白水老人的精神长佑人间，德化万民。后学们矢志效法白水老人的德范，以平凡、平实、平易近人的心，精进内德涵养与谦谦君子的行义精神，以引导后进，切切实实修办，使温文儒雅的道风传承永续。别忘了，4个人